近日，赵露思在综艺《小小的勇气》中的言论引发了广泛争议。节目中，她回顾自己因高强度工作导致健康透支的经历，并引用藏族小孩对其生活方式的评价，对生命没有敬畏来反思过去。然而，被部分网友断章取义。网友认为，在赵露思作为高收入明星谈论苦难的合理性，以及她反复提及病情是否属于过度营销。同时，节目的公益性质也因过多聚焦赵露思个人状态而受到质疑。支持者认为，赵露思敢于公开心理疾病，打破了社会对精神健康的污名化，传递了积极能量；而反对者则质疑其利用病情博取同情，与普通人生活脱节。事件背景显示，赵露思在经历健康危机后复工参与该综艺录制，强调真实状态，传递勇气。然而，这一行为也被部分网友视为营销。赵露思的言论虽本意是反思，却因身份引发了关于明星诉苦的讨论。对此，你怎么看呢？